第22题，请问25秒时汽车的加速度为多少公尺每秒每秒？那我们老师上课的时候说过了，国中的数学程度不会算瞬时，只会算平均。但如果我们做的是一个等加速度运动，那我们的平均加速度就会等于我们的瞬时加速度。那么25秒时的加速度就是所谓的瞬时加速度。那么25秒这边画出来的 VT 图是斜直线，就是做所谓的等加速度运动，所以它的平均加速度就会等于我的瞬时加速度。平均加速度的计算方法是我们花了多少的时间，速度变化有多少？我们在20秒的时候呢，速度是10，我们在30秒的时候呢，速度是20，那么这样或我们就花了10秒钟，速度变化有10，所以我们的加速度就是1公尺每秒每秒。所以第22题问我们说，请问25秒时汽车的加速度为多少公尺每秒每秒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A 1.0。